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大卫小编。那最近韩版即将来到这个4周年，那目前他们在官网上随时都会不定期的去释出一些关于4周年的这个情报，还有它的这个改版的一些可能这个图片，让大家去猜这个里面它到底改什么东西。那么目前呢，最新的大家在官网上面看到的就是这张图片。好，那这张图片呢上面有几个地方是值得大家去注意哦。来，在讲解这张图片之前呢，我们现在看一下目前这个改版的这个调整状况啊。目前已经改版的这个职业呢，包括法师、妖精、骑士、神圣剑士，还有这个狂战士。那么未调整呢，就包括暗黑骑士、黑妖，还有龙斗以及枪手。那其他的话，王族就是比较特殊了啊。它算是有调整还是没有调整的，这个基本上是不重要啊，因为基本上它也不开放转职哦。所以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未来这个调整呢，可能会从中间未调整的这边来做一个着手啊。好，那我们再回过来看刚才这张图片啊。这张图片呢，其实它总共藏了三个地方，值得大家去注意哦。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哦。第一个是它的日食的部分哦，这个太阳呢，它是被月亮所遮住，也就是说呢，在这个故事里面可能是意味着一个黑暗笼罩的一个感觉。那么左边呢，第二个这个是亚丁城，好，亚丁城的话可能跟这个故事整体上是有一些关联的。第三个的话呢，在月亮的背后，你可以看到隐隐约约的有一把这个镰刀的图示哦。这三个是这里的图片里面最明显的这个提示点哦。好，我们就针对这三个部分呢来做一个分析。首先呢，第一个是它的日食的部分。那我们都知道，以前在天堂改版的时候啊，它的这个每一次的大改版基本上都会搭配一个章节，还有它的故事名称。好，譬如说神圣剑士的话，它叫做 Shining， 就是闪耀。好，那么在暗黑骑士的时候呢，它其实就用过了这个东西，叫做日食。好，那大家知道，我们在游戏里面在每一个章节变化的时候，它不大可能再把以前改版过的这个故事再拿出来用。好，那既然刚才这个图片里面有日食，这里也有日食，那表示说，可能真的跟这个暗黑骑士有所关系。好，当然一个部分我们当然还是没有办法去很肯定的说它可能就是这样子的调整。那么我们再看下一张，在暗黑骑士改版的时候呢，好，大家有玩暗骑你都知道，我们在这个一开始的剧情的时候，好，他的骑士走到这个城堡里面，然后塞尼斯给他喝了一个药水之后，好，原本的骑士呢，他就变成暗黑骑士了嘛，他就有这个魔力了。好，那这个地方呢，它的发生地点就是在亚丁城里面哦，就在这张关系图里面的右边这个框框里面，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呢，其实就是在亚丁城里面。那么跟刚才的亚丁城是不是又是不谋而合，又是那么巧？你可能还从这样子好像还不足以去证明，可能会是暗骑相关的这个改版。好，没关系，我们再往下看哦。下一个呢是暗骑角色的这个官方的原始设定哈、哦，那这个原始设定呢是在官方网站就 NCSoft 他们自己的网站里面有一篇文章里面，他就有把暗骑以前原本他们的这个一些角色设定把它画出来。最后的决定呢，当然跟这个画面上画出来的是不大一样。我们最后的暗骑呢拿的是这个剑以及盾。好，那这个部分呢，当然我们只能说以前的暗骑其实他本身就有做这样的规划，就是他要拿的武器是镰刀，好、哦，跟刚才的那个感觉是不是刚好又是不谋而合？好，但是我们其实可以从一个地方目前现况来看出一个端倪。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是暗黑骑士莉尔莉的这个照片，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非常正的一个女生啊。那你可以看到她的武器的前面啊、哦，是不是具有一点这个镰刀的这种感觉？好，所以呢，其实从这个地方已经可以看到说，对，暗骑其实当初他本来就有想要把它做成这个镰刀，就是武器拿镰刀的这种感觉哦。那我们再进一步往下来看一下。好，这个是幻影骑士他本身的这个设定哈。目前的话，幻影骑士是右边这一只，他拿的是一把大剑。好，但是以前他们在规划的时候，暗影骑士其实是有拿镰刀的这个设定的哦。当然呢，最后的这个结果是没有哈。但是我们再回过来上面最上面这张图片来看，刚才我们所推测的呢，包括这个日食以及这一把镰刀，好，还有在亚丁城所发生的这些故事里面，全部呢刚好这张图片的三个点都跟暗骑有相关。所以呢，大家可能在猜说这一次的这张图片哦，可能会是一个新职业的改版。但是目前我们推测起来，我觉得四周年的改版可能会让这个暗黑骑士直接大改。好，因为这个目前看起来算是以关联性来说，它是最相近的，而且关联度也非常的高，跟这张图片吻合的地方实在是太过于相近了哦。所以四周年的改版，或许暗黑骑士要重生了。所以如果你现在还是玩暗骑的话呢，不一定要转职哦，不一定要把它转职走。未来你可能可以省下你转职的这个费用。当然啦，如果你要洗技能的话，那我们就另当别论。总而言之呢，四周年在韩版即将到来了，他们在六月底或七月初的时候就会来这个改版，所以我们就一起期待吧。那么这个影片呢，我们就跟大家分析到这边，感谢大家收看。如果觉得不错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跟分享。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